你看，哎，没有了，对面那个凸起来那个石头。啊，那个就看那个车子在岸边，然后那个人在靠岸上，岸上啊，啊那个车子就在那，我就问他说，你神经病啊，你浪那么大，你跑来海边干什么？他说要捡木材给他母亲烧火用，他车子也没有办法，没有拉，他也开，他本来是有试着要开，看能不能开走这样，结果没有办法，浪又一直来啊，我就说，我说你不要再下去了，他还要下去拿他的什么行照什么，我说车子没有了可以买，人挂了什么都没有了，用怪手去拖啊。